寻宝人花2000元买下的报废警车，竟然发现了一些特别诡异的照片，吓得瑞克赶紧报警联系了当地警方。今天瑞克买下的警车竟然是一辆 SUV， 并且车身布满了划痕，不仅车上的聚光灯已经损坏，而且连防撞杆也被拆走。可令瑞克没想到的是，当他一打开车门，就闻到了一股陈年老尿的味道。在车门里发现了一个红蓝色像是超大螺丝的东西，有小伙伴知道这是个什么东西吗？就在他把大螺丝扔掉的时候，却在脚垫上发现了一个微型徽章。瑞克猜测这应该属于一个新手警察。在中控位置，瑞克并没有发现什么好货，看起来车里的高档设备都已经被拆走。扶手箱位置的小盒子里，除了找到一个应急灯外，并没有发现任何有价值的物品。紧接着，瑞克把车打着火，发现这辆车已经行驶了12000公里。在副驾手套箱里只找到了一些胶带。正当他以为没有什么好货的时候，一个蓝色数码相机就出现在眼前，并且相机还能正常启动。令瑞克更加惊喜的是，相机里面竟然还有一张内存卡。这个重大发现瞬间让瑞克知道这把稳赢。不过瑞克想在验车结束后再看看内存卡里有什么。来到后排，车内到处都是被灭火器喷涂过的痕迹，并且也有一股特别难闻的味道传来。在后排除了发现一个相机包外，并没有任何值钱的物品。就在瑞克心灰意冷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后排的座椅非常轻松的就可以晃动，接着3盏 LED 灯就被瑞克掏了出来。就在瑞克以为足够幸运的时候，眼前出现的一个黑色铁板再次让瑞克尖叫起来。看这个铁板的厚度，瑞克猜测可能是防弹盾牌上的零件，并且从上面的标签来判断盾牌应该不便宜。令瑞克更加意外的是，在座椅上又发现了不少的手印和脚印，并且脚印是印在副驾座椅上的。我想大家不难猜出留下脚印的人当时正在干什么。就在瑞克一副我懂了的表情的时候，抬头一看，车顶上也有着一些同样大小的脚印。从这些脚印来看，当时这个人应该挣扎的挺厉害，想必当时这个人肯定在做着某些非常愉悦的事。在后排座椅底下又发现了一个急救包，通过标签发现这应该是一个枪伤急救包。接着瑞克打开了后备箱，里面除了一些小袋子外，并没有发现什么特别物品。但当他开始搜索储物盒的时候，却惊奇地发现了一个银色手镯，不过上面已经布满锈迹，看来在车内已经放置了很长时间。但直到此时还是没有发现警车最精髓的物品。可就在打开备胎储物盒的下一秒，一个令瑞克尖叫的物品就出现在眼前，这正是一个信号发射器，可以随时随地知道警车的位置。就在他为信号器高兴的时候，又在旁边的小盒内发现了几颗9毫米的子弹。最后终于到了大家期待的时刻，瑞克把内存卡拿回家，准备看看里面有什么。但他打开电脑只发现了2个文件夹，可接下来发现的东西却让瑞克冷汗直流。第一个文件夹打开后，里面是一些女人的腿，不仅很多照片上的腿都有淤青的情况，甚至还有一张手掌照片也和普通人的指关节不一样。瑞克赶紧打开了第2个文件夹，里面看样子是一个工地照片，其中一张照片上的墙上还布满了弹孔。难道这和刚才人腿照片那张有什么联系不成？想到这里，瑞克越来越害怕，只能打电话报告给了当地警方。很快一名骑警就赶了过来。